今天是10月21日啊，天上掉下了个林妹妹，不对，原来是掉了苗来武装这些恐怖军人，怎么从天上掉下来，从自由落体的下来，摔成了人饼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就在缅泰边境的妙阿底，所剩的军营就那么点点的，还被 KNU 与当地的 PDF 连续的攻击之下，损失惨重啊！重要的据点已被革命军所收复，军人为了支援当地的残军啊，20日出动了军用的运输机，运载着这些特种兵啊、跳伞支援妙阿底他们的守军。据当地的民众反映，每5分钟跳下4人，总共见到了9批的伞兵，其中伞兵从飞机跳下来之后呢，降落伞竟然没有打开，就直接掉下来了，成了人饼。民众亲眼看到了最少有6人，应该还会有更多。这是啥情况啊？竟然要跳下来自杀来碰瓷吗？我们也知道自杀的形式有很多，没必要非得从飞机上掉下来啊。还是用降落伞，是因为这些是伪劣的产品呢，根本就打不开。但直接跳下来是个例，还能理解。但是每批跳下去的都有人直接冲到了地面，后面为什么还要直接的往下跳呢？以往看到的伞兵跳伞，伞挂钩啊都在挂在飞机上，伞兵跳伞，伞就会自动的打开。至于缅军如何跳的伞就不得而知，应该是没有在飞机上有自动开伞的装置。看民众拍的照片，运输机尾部是打开着，这些苗来的士兵从机舱尾部往下跳，反正上战场就是送死，早死晚死都是死，还不如早点去见了阎王啊！也有可能这些士兵是因为吸毒过量，处于一种比较兴奋的状态，还以为自己飞翔在白天蓝云当中啊，放飞自我就跳了下来。从这件事我们也可以看到，苗来武装内部啊是混乱和无奈。缅泰公路被革命军占领之后，地面部队无法支援妙阿底守军，而这些守军本应该早就被消灭了，是克伦邦这个叛徒 BGF 使边防军使军队满血的复活，军方又让这些军人换上便装进入了妙阿底，在 BGF 边境部队的帮助之下，又成建制的成了军啊，控制了部分的妙阿底，这时又被革命联军所胖揍。为什么 BGF 此时坐伤关虎洞不敢出面？因为 BGF 的家里就那么一丁点，打死一个可少一个，而且他自己的声名狼藉，估计他们也是想保存自己的实力，只要不直接攻击他，他就不主动的出击。特别是当初索取路少校认为恐怖军方命不久矣啊，决定反水不过是得到了某些组织的帮助和承诺，认为军人又可能是咸鱼翻身，决定再次帮助军人。经过半年的反复的挣扎，他看到了这些军人啊，就是扶不起的阿斗，后悔走错了这一步。狡猾的索取路少校没有一条道走到黑，想着自己的后路，至少为自己的家人留一条路啊。在军人生死存亡之际，目前我们是没有看到 BGF 与军人并肩作战，而军人靠的这个个别的伞兵去救急，恐怕也是帮不上什么忙，越帮越忙。看到摔死这么多人，下面的残兵败将心态可能都要崩溃了，而且战场上送来的这么几个人也是杯水车薪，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军人现在也是困兽犹斗，为他们拟定的计划而拖延时间，他们会告诉战场上的这些坚持的士兵，不要投降啊，千万不要投降，精兵强将马上就会到，先派天兵天将直接冲向地面，这不就兑现了吗？直接就掉下来了，接下来会有大部队马上就到了啊！他们也知道能骗一天是一天啊，到处听说是反攻，至今我们看到也是雷声大雨点小，只是使用了飞机到处轰炸，但最近几天轰炸的次数也在减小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也没有针对战场上的目标，见哪座楼高就去炸，反正缅甸的全国人民就是他认为的恐怖分子。现在军方团伙商量好的方针就是保持稳定的现状，
等待下一步大选的阴谋得逞，而革命军也没有闲着，你搞你的阴谋，我打我的仗，让军人每天坐立不安的位置，暗中或者明处也在不断的扩大武器装备和战士的培训，双方都在与时间赛跑，军人已经是个木偶啊，根本就没有了任何的主动权，他们唯一能做的就是任人摆布，阴谋大选失败，大战升级，那就是必然，军人支持者俄等当然不会出兵去帮助米昂莱这些军人，他们应该会承认大选的结果，应军人的邀请出兵缅甸应该是不会的，采取另一种是代理人的方式是现实的，因为他们一旦出兵势必造成国际社会也会出兵，在缅甸又形成了对峙的状态，这也是他们不愿意看到的，就像韩日还有德国这样的，缅甸也会成为西方国家的军事基地，这才叫偷米不成蚀把米，鸡飞蛋打，军人现在是狗急跳墙，疯狂屠杀着自己的人民，目的就是我活不了了，你们也别想活，大不了大家同归于尽，我都这么狠了，我后面的大哥更狠，你们看着办吧，别再与我过不去了，乖乖的让我摆布，军人可能这么想，北朝鲜的生活就是我们缅甸人民应该选择的啊，这期节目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长期对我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